我们演个什么局？没有，刚刚我们就是说好的，就是今天我们就主要就是组我们老师的局嘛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对，然后那个不管，但我今天不能唱歌，关键是今天我重感冒，所以、注意身体啊。对对对，就弹，那我就弹一个什么其他的作品，好不好啊？好的，好的。好嘞，好嘞，那我们那个满采乐先来吧。已经等你的那个罗刹海市，我们等了很长时间了。那我在呢。好嘞。他说紧张，不敢说话了。
知道你是寂寞的城市里那最善良的邻居，那马虎有娘，是我们人类根本的问题。谢谢，好厉害哦！哇，厉害！太厉害了，非常非常的棒。这个嗓子啊是真是天生的，这个调很高啊，这个调非常的高，而且他唱的非常的轻松，对，升了好高的调，对，他唱的非常非常的轻松，厉害厉害，太厉害了，才21岁是吗？嗯，好厉害，是哪里人？陕西那边啊，嗯。好厉害好厉害，真棒真棒，谢老师。那我先来吧，到我了 我先来吧，不他预告我先来吧，按规矩来，二阳了啊，所以只能弹琴给大家听了。序曲，哇，好久没拍了。OK， 到你们了，是比较难，中间错一个音，后面还没听够。OK， 你们来，我点缀。那材料你把我放大吧，我唱一首，黄玫瑰吧。哦，是我放大，是我来放大。家人们过去可以祝福，给他们送祝福啊，谢谢小伟。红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你最美，说了声别伤悲，别让泪珠湿花蕊，别让我看见你的伤悲，我会为他心碎，别问自己对不对，心中有爱就很美，即使告别了春天阳光，你依然要开放，别害怕别分手，别轻易坚持惩罚，我会站在你的身旁，给你一个暖肩膀，别说谎微笑啊，唯独是灿烂的笑，我默默地祝福你，感觉到
别落泪，所有的花你最美，受了伤别伤悲，你让离处是花蕊，你应该知道你是那样美，谁都会为你心醉，你在帮人爱太累，真爱能有机会，即使告别了春天阳光，你依然要开放，别害怕别分手，别轻易间去惩罚。写的一首里面特别温暖的一首歌，黄玫瑰，是的，特暖。那我来一首《我的楼兰》送给四边的家人们。好，好了，好，现在到我们的音响了。
一段吧，送给四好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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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听、啊、感谢大家的聆听，太美了，谢谢小磊，谢谢啊，第一次听到那个我的罗兰用琵琶弹真好听，谢谢谢谢王老师的肯定。OK， 今天谢谢，今天很开心啊，认识了两个新朋友，一个是我们的云翔，还有我们的那个乐吴乐儿彩是吗？彩乐，彩乐，哦，这个声音真好听，这个声音就是说这个哒哒滴哒哒，这个歌太适合你唱了，这个歌太适合了。老师的歌你还会唱什么歌？我还会唱。我的楼兰，哦，我的楼兰，哦，好嘞，希望改天连麦的时候能够听到你更多的一些不一样的好作品啊！谢谢老师， okay, 好嘞，很开心的是你们，谢谢王老师。OK，那行，那我们今天先到这儿啊，那我们下次见。好嘞，好的，晚安，一路各位老师都点关注，一路长虹，一路长虹，一路长虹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，拜拜，辛苦了，拜拜。终于解放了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，还是跟你们开心。不是，为啥呢？我不是怕，我是感觉第一次接触到刀郎老师身边的人有点点，哎呀呀，出了一头水，终于轻松了。